林志颖终于晒老托了，一家四口亮相双胞胎儿子，超级可爱。天雷呢？今天林志颖在微博晒出一组照片，并写道：今天在北京举办25周年纪念专辑《我的骄傲》发布会，很开心有老婆双子星 Jason Kason 跟我一起见证这重要的一刻。双子星现场还唱唐诗《白日依山尽》，祝大比更上1000楼，给力！大比会更努力完成梦想的。再跟大家说个小秘密，双子星也会唱新歌《一步之遥》了。也谢谢这25年来所认识的所有明星好友，你们给我的祝福都有收到了，谢谢你们。网友 Kimina， 梦想家小燕 Lee， 祝我偶像专辑大卖，歌曲和 MV 都特别好听好看，我偶像超帅。 Sunlight 慢慢，老大很帅，